这次我们特别是用了壮游这个之旅来体现我当下的一种心情跟心境。我们希望说通过这个从深圳到米兰的这个过程中，提炼自己的这样一个 power 的这种能量，希望有更多的就是东方跟西方的这种碰撞来产生一种奇妙的一种化学反应。通过当下的这种外部环境的这种经济形势的这种比较紧张的情况下，我们希望在时尚上面有一些更放松的跟松弛的一种感觉。Hello, Fashion TV, 我是。